今天来县城，打算去打点滴呀。最近咳嗽的越来越厉害，那昨天晚上咳嗽的去了我半条命，实在是受不了。然后来县城的时候顺便看一下房子，今天要装修了，装水电，然后水电工应该已经进去了。是我老爸还不会做电梯呀。大姨是要喊那个噻，大姨。我下这个2个擂台哈。都打好了，对吧？公里几就来安了那插座梯。这边这个阳台呀，两边的墙全部塞掉了，看起来敞亮多了。现在来到了医院了，然后那边交给我老爸了，来这边检查一下身体。我看一下是住院挂吊针呢，还是打推针？住院有点不愿意啊，住院要3、4天、4、5天，打推针的话就很快了。还是去找上次那个医生的，医生看了一下呀，他还是建议我去住院。现在去住院部的内科看一下。这里如果是要住院的话，估计要4、5天了，这耽误时间，耽误事啊。这栋大楼就是我们这边医院的住院部，现在已经到了。这是去年新建的一栋大楼。现在去找医生了。现在要住院了，医生这边的医生也建议我住院。现在办了住院的卡片，现在去交钱，要交2000块钱。好多人啊！看了一下，然后要去做4项检查，一个是彩超、心电图，还有一个螺旋 CT， 还有一个肺部，4项检查呀。彩超是明天做，今天排队。这具体的原因还没有查出来，住院慢慢检查。现在要点个快餐老姐。我来点快餐，我要现在要等护士过来挂名字。胃口是，哪有个疼啊？说慢点放。就是要能量起来才能冷一下哈。能量是吗？到我。洗，往地板里看见我密道的马子，那就可以露头给它呢洗一下，晒干。对。洗，说。现在快餐到了，可怜啊！现在不能吃肉了，青菜。全是你的。还有啥呀？白粥。白粥。饭也不能吃吗？西红柿炒蛋，饭也点了一份。慢点，要不先喝。怎么进来了？怎么搞的表？快，喝！快，我等你。真爱呀！我等你养鸡养鸭。来，表喝，快点！快！给我表弟过来看我了。喝汤啊表。表弟看汤是碗。快喝汤表。两上钟啊。200的这个。网上。北头。现在已经回家了呀，明天再去。好吧，爸爸回家了，你在干什么？再打几个。3关的。拍的片子毛似的吧？毛似的。要拍的跳的，这个心脏疼。我的跳的。出来了。救命啊！宝宝啊！